出来喝，喝着爽一点就拍16。对的，宝宝，差不多。那俩差不多就是价格，就是罐子不一样。看你是出门多呀，对吧？上班拿着喝多，还是说在家过年的时候喝，宝宝都一样的，味道是一样的啊。然后不然永远不会承认的，宝宝没关系的，老天都是公平的。如果真的有这种事情发生的话，迟早都会发现的。我只是想说，我自己对得起我自己就可以了，对吧？我自己不对，就是我自己做事情，我感觉谁都不如靠自己。我永远不会背叛我自己。眼睛挺红的，累的吧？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放进冲首选这个辣大众辣。是的，宝宝，今天1、3、4号链接送这个啊，没拍的赶紧去冲宝啊！今天1罐减7块，2罐减14，3罐减20，宝宝。领券凑单拍超合适哦。啥时候能好好休息一下？估计年前应该不行了，估计要年后了，因为年前我店铺太忙了，宝宝，店铺太忙了。刚回购的又到年后吧。年后可以休息一下。每个选项都有菜根吗？菜根吗？一丢丢。是的，一丢丢菜根，宝宝。哪边都有一点点。你们一点点菜根都做，去腥提鲜的，宝宝，所以有它才不会腥。老婆还做啥？老公还做啥呢？因为他说他需要的不是这样的我，宝宝。我老公需要不是这样的我。他说他不需要一个这么以事业为主的人。有可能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吧。他觉得他更喜欢以前的我，宝宝。现在 X 宝下单，有牛皮或者三叉骨吗？有啊，1号链接有纯牛皮，还有鸡爪牛皮混合装，有鸡爪三叉骨混合装。如果你想同时牛皮跟三叉骨都吃到，只能选大杂烩。大杂烩里牛皮占50%，然后三叉骨1点，鸡爪1点，鸡爪4只，然后主要是牛皮多，大杂烩里。是的。几号停运？不停运，宝宝，不停运。真的在家等着你天天伺候他，才会拿钱养你，就怕是这点，宝宝，就怕是这点。你找他要米子吧。你不出去蒸米子，天天找我要米子啊。大杂烩里有鸡爪，大杂烩里鸡爪、撇菜根、牛皮、三叉骨、鸡胗、鸡脚筋，啥都有，但鸡爪只有4个。鸡爪好吃，当然好吃了，宝宝，每天吃当然好吃。姐吃的这个是瓦味鸡脚，纯鸡爪17、18个。如果你说我不太爱吃鸡爪，我啥都想尝尝，那你可以拍大杂烩呀。感谢我们高冷宝下单。好，能不要鸡爪？不要菜根吗？宝宝，菜根就一点点。宝宝，你想多吃都没有。你想多吃都没有，就那么几根儿。宝宝，你看看，有几根了啊？看侧面能有几根了啊？没几根儿，你到时候不爱吃扔掉就行啊。其实我觉得可以尝尝，我觉得还挺好吃的。宝宝，菜根的话是去腥提鲜的，宝宝，晓得吧？可以凑单拍啊，宝。因为有它才不腥，所以说这跟没有比喻了。就跟你们做菜的时候放那个去腥的什么8+1啥的那种去腥的一个作用。对，你不去腥，你怎么能确保你吃到爪好吃呢？芭乐中间有籽。有籽，我还没吃到呢不。12点之前下单，今天拍今天发。今天发宝，今天发。今天都可以领券啊，领券凑单1罐减7块啊，49拿下瓦味鸡脚。好吃的那个菜根，一开始我以为不好吃，结果停不下来。那菜根好吃，宝宝，真的好吃，你们可以尝一尝嘛。因为它不是折耳根，宝宝，很多小宝给它误会为折耳根，它不是折耳根，它是菜根，宝宝。云南的特殊的一种蔬菜，宝宝。我们家10罐就是雷鸡啊，宝，一定要在我们直播间下单啊。1斤多少个？1斤18、19个，宝宝看。谢宝新鲜吧？你看我们家鸡爪。
都很新鲜哦。啊。